海豹的呼吸孔上，静冷的同时，凛冽的北极风不断的呼啸，刺骨的寒冷瞬间穿透厚重的皮大衣。即使是不怕冷的阿德，此时也被冻得瑟瑟发抖，骨头上的羽毛也被寒风吹得乱。出于无奈，阿德将妻子缝制的小罩子扣了上去，希望这样能阻隔一些寒风。又在雪地里睡了1个小时后，显然这样的办法还是行得通。随后用骨头将积雪挑开，用铲子挖了起来，随手拿起鱼叉，他要重新制作一个防风装置，将鱼叉伸入呼吸孔，用骨头削去积雪进行掩埋，又用鱼叉将洞口扩大，找了一节木棍，小心地放进呼吸孔内。相比刚才的羽毛，这种办法明显有了改善。底下的海豹前来换气的时候，会触碰到下面的木棍。不得不说，这的确是个好办法。只要海豹老弟赶上来换气，迎接他的将是锋利的箭头。由于昨天晚上老布两口子动静过大，导致屋顶塌方，为了修补房顶，妻子拿了一张驯鹿皮进行